为什么要职场转化？为什么要职场成功？一样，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一件事情。当然，我们知道说，职场的成功是职场转化的一个必要的条件。也只有当我们在职场上面成功的时候，这给我们一个发言权，这给我们一个更高的位置，让我们去带来职场的转化。可是我们还是要问说，为什么要在职场上面成功？那么我想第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恢复命定。因为当神创造人的时候，创世纪1:28里面告诉我们说，我们要生养众多，遍满地面，治理这地，能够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跟地上各样行动的活物。所以在神一开始创造人的时候，很重要一件事情是神在这个命定里面就要人去带来治理跟管理。很多人把这个经文当作是神给我们的一个祝福，他当然是给我们一个祝福，可是它同时之间也是神要给我们的一个命定，是或是神要我们的一个命令，我们真的要去做一个治理跟管理的工作。第二个是很重要的事情，是我们必须要把这个权柄，这个对这个地上、对这个地球的权柄，把它夺回来。你知道，魔鬼呢，当他在堕落之前，他在天上，他是一个掌管敬拜的天使长的时候，他是有能力的，而且他是有权柄。能力跟权柄，这是两个不同的事情。好像比如说，有一个人拥有一把枪的时候呢，他有能力，他是一种 power， 但是他不是 authority， 对吗？但是如果他现在是，他是一个警察，他穿上了警察的制服，他现在既是有这个 power， 也是有 authority 的。那么魔鬼呢？当他在这个，当他堕落之后呢，他就失去了他的权柄，他还是有能力。当亚当犯罪堕落之后呢，那么他就权柄就被撒旦所夺走。所以因此呢，在圣经上面这样讲说，撒旦是这个地上的王，或者是说他是天空掌权者的首领，所以代表他窃夺了，他用一个不合法的方式窃夺了本来在人身上带来治理跟管理的权柄。但是耶稣基督是那个末后的亚当，在先前的亚当所失去的，末后的亚当要让他夺回来。所以因此我们要夺回，当职场转化跟职场成功一个很重要的目的是我们夺回这个本来是属于我们的权柄，去扮演好我们一个治理跟管理的角色。